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雅玲，欢迎收看踏出地平线。今天我们要走访非洲大陆，非洲跨越赤道南北，面积仅次于亚洲，是世界面积第二大，同时也是人口第二多的州以及第三世界国家的主要区域。虽然发展比较缓慢，但也代表它蕴含极大的潜力，被视为是下一座世界工厂，因此也渴望成为未来全球经济商战的必争之地。而台湾也有不少勇闯非洲大陆的投资者，眼中看见了不一样的非洲，进而反馈故乡台湾，为台湾非洲计划贡献心力，或是以台湾名义救济非洲平民，将台湾人的善心名号传播到这片距离我们10000多公里之外的土地。像是南非史上第一位亚裔的国会议员陈千惠，就来自咱们台湾。他是在1980年代年仅27岁的时候，只身到南非打拼。当时南非还实施种族隔离政策，陈千惠经商成功之后，为了改善台湾人在当地受到的种种不便和不公平待遇，毅然决然投身政坛，主动争取同胞应有的权益，也成为南非第一位步入国会殿堂的亚洲人。在任期间，他不仅让身份尴尬的华人在南非宪法里奠定族裔地位，而且还多次声援台湾加入世界卫生组织。而在连任3届国会议员之后，陈千惠决定要做公益，又毅然卸下国会议员的身份，在马拉威、赖索托、史瓦蒂尼等地陆续建立了7间孤儿院，教养失亲孩童，将善念转化为爱心，润泽生命沙漠。就这样，陈千惠跨足商界、政界与慈善界，曾经担任非洲台湾商会联合总会总会长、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副总会长，以及世界华人工商妇女气管协会总会长。利用他丰富的人脉与经验，推动台湾加入 CPTPP 等国际组织，还募捐了大笔善款，赠予全台多间医疗院所电动护理床，也为听损儿早疗计划尽一份心力。离乡工作40年，陈千惠的心始终向着台湾这个故乡。是龙的传人，而是 ACC 收容的孤儿，失亲孩童在非洲随处可见。阿弥陀佛关怀协会，简称 ACC， 不仅公吃公住，还从台湾召集义工，授予基础教育，中文是必修课程。我把你找找吧，我不会功夫怎么办？我不会功夫怎么办？还有，我不会唱歌怎么办？我不会唱歌怎么办？我不会写字。不但照样照句信手拈来，繁复的中文笔画也难不倒他们。在非洲这片荒芜大地，从无到有建立起孤儿乐土的幕后推手，正是来自台湾。非洲这一块啊，因为艾滋病的关系，因为贫穷、战乱的各方面的这个因素影响啊，孤儿真的是好多。我们孤儿院第一个孩子是从桥边里面捡回来的，对啊，就是从西边海桥边里面捡回来这些孩子。在非洲你也发觉有很多的这些弃婴嘛，其实照顾这些孩子们不是给他吃给他住，其实最重要的是应该要给他们教育。我们以前都说非洲是黑暗大陆，那这个黑暗大陆这个魔咒什么时候才能够破除啊？他没有一个非常完整的教育制度，他就变成是一个恶性的循环。非常感恩，谢谢您，欢迎光临，谢谢。
台侨陈千惠2004年协助惠理法师于马拉威成立第一间 ACC 孤儿院，之后在赖索托、史瓦蒂尼和纳米比亚等地也陆续募集土地与志工，至今已经盖了7间，现有学生1200名，前后援助人数超过1万人。如今第一批收养院童也顺利到台湾就读大学，就是可以吃，也可以上学。他们还帮我到大学这样子，我觉得这个也是不容易，因为在部落里绝对不会有这种。陈千惠担任 ACC 执行长多年，获周大观文教基金会颁发第16届全球热爱生命奖章。但在成为非洲传爱大使之前，他可是跨足南非政商界的风云人物。恭喜我们美丽又养的董事长陈千惠女士上台。所以我也期许说，在我这个任内呢，女性青年的这一块呢，能够加把劲。2022年2月，陈千惠以总会长身份，循循述说着对世界华人工商妇女气管协会的愿景。回忆27岁时，独自一人飞越12000多公里到南非疗愈情伤，从教堂清洁工、接线员到餐厅工读生，能赚钱的工作他都做。一天下来啊，真的说累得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好，晚上呢太阳下山的时候特别想家，那在想家的当下呢，就是哭一哭，眼泪擦一擦，然后睡个觉，明天早上起来又是重新的一天这样。经历过贫困和失业，被称为非洲版阿信，陈千惠累积存款，找到契机，靠航开旅行社打下第一个创业基础，也因此认识现在的丈夫林青青，两人携手经营碎石厂、投资顾问公司、房地产开发、成衣厂等，到了1990年代，已经坐拥7家公司。我就跟当地的一些组织社会的互动就比较频繁，他们后来给我鼓励了一点，他说现在你们的台湾人在南非这边越来越多，你们假如没有自己的人在议会里面或者在政府单位里面为你们自己讲话的话，那肯定一定会吃亏很多。这是历史上第一位当选南非国会议员的华裔人士。在南非商界叱咤风云的铁娘子，因为这一席话毅然转战政坛。今天真的千惠能够站在这边呢，我感到非常非常的荣幸，能够代表各位呢成为南非政坛史上的第一位华人国会议员。我自己知道我的任重道远，为我们所有的华人服务。2000年，陈千惠当选南非大约堡市议员之后，2004年起连任3届国会议员，是南非第一位踏入国会殿堂的华人。上任第一年，他就公开声援台湾加入世界卫生组织。在南非的这国会里面，我相信我更有他的立场，更有他的这股力量的，要求这个南非的各地方的这个相关人员呢，都要来支持我们台湾政府。进入这个世界卫生组织。有鉴于南非种族隔离时代，华人被划分为有色人种，但1990年代种族隔离终结后，却又被排除在补偿黑人的政策之外，待遇仍然如同次等公民。陈千惠不断举证，才成功为华人争取到南非宪法中明确的族裔定位，享受振兴计划的优惠政策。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华人就是被定位很不清楚，到底是我们是属于是哪一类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在议会的那些年，我每一次只要我有 speech 的时候，我一定就是第一句话就问说，请问我现在到底是为哪个族裔去在发言的。因为他的努力，台侨真正成为南非彩虹民族的一环。陈千惠在第40年耕耘，曾任非洲台湾商会联合总会总会长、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副总会长，还荣登世界10大杰出华商妇女华冠奖第1届得主。2021年，更代表全球侨胞在国庆大会上致辞，深厚的非洲人脉和经验，成为台湾非洲计划的强力后盾。蔡总统上任以来也去过好几次非洲，他都一直在强调我们要落实非洲计划的这个方案。我也希望说我能够透过我自己本身的一些人脉的关系，在这个非洲计划上面能够有所帮助。
而接任世界华人工商妇女气管协会总会的总会长后，陈千惠带领协会成员积极参与各种慈善活动。那我觉得女性就是这个柔是一个她的一个特别的特色，那我们假如能够把我们女性的这个柔呢很充分的去发挥，那对国家来讲呢，在全世界作为我们国民外交的一个软实力呢，是最恰当不过。在陈千惠的召集下，2021年共募资新台币2500万元，购买747张电动护理床给全台多个县市单位，还捐助新台币106万元，为听损儿童早疗计划出一臂之力，并于2022年发起世华传爱全球乐捐活动，募捐近5700袋鲜血，盼缓解新冠疫情导致的全球血荒。非常乐见世华可以继续把这种传爱的精神哦用在需要的地方，那让成功的人不是只有在社会哦有这个很好的营收，而能够把营收也贡献给社会。我想这样的一个善的循环，就是我们台湾在世界上跟大家说台湾 can help， 台湾 is helping 是一样的精神。除此之外，陈千惠也积极推动台湾参与国际组织。2022年，他率团前往美加地区拜会美国政要、各国驻美大使馆等，呼吁支持台湾加入 CPTPP。陈千惠是企业家、政治家，也是慈善家。不管哪一种身份，他始终以坚韧又柔和的身姿站在第一线，为台湾争取最佳利益。